像有点浪费时间，所以你觉得去现在花时间去追一个女生是比较浪费时间的，就是我觉得每个人观念就是不一样啊，像他可能他自己觉得现在这个生活方式已经是很满足的了，对啊对啊，对，所以他没有另外一半的需求，除非当作有女生要接受挑战的话，可以放马过去。可是老师，你们会不会尝试改变这样子观念的人？就是觉得每一个人都应该有那个我要有终身伴侣的那个目标，是不是？那是不是人生当中一定要有的事情？其实，在我们来说，我们不可能改变另外一个人，除非他觉得他现在的状况，他是要了解自己为什么，那就会来做我们的一些那个比较深入的一些的诊断，了解他个人的成长问题，他的气质，他的这整个里面的性向各方面，那从里面呢会找出那个问题的关键性所在。其实这个东西通常跟原生家庭有大的关系，就原本你18岁以下的父母亲的交往，还有你父母亲的交往的方式都影响了。是，老师，你刚刚有提到自私的爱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今天我发现，OK， 我自己是，如果我发现我自己是这样子的情况，像老师刚刚讲的那样，就是我会要求，或者说我希望对方怎么样对我，哈，他这样子对我了以后，我才喜欢上他。对啊，那一般的这样子是一个不好的现象吗？其实我不觉得他是不是所谓的好和不好，其实那个就是在带出说一半的人在择偶的时候就朝这个方向去，就找一些能够符合我的。那我们要谈的就是说，这个符合你的，其实有的，总有一天你会找到啊。那同样的找到之后，人家就问你又符合我吗？但是又调转了一个问题，变成两个人真的符合的时候呢，那是另外一回事了，那个又一个很长的一门功夫要去修的。那单单是这个阶段，我们刚说刚开始嘛，大家都不确定，大家带两个的条件出来，大家就看看是不是适合。我这样子的话呢，你永远找不到所谓的真正的符合的，因为一定有些条件不和谐的。那怎么办？所以我们说过程里头一定会说要做调整哦，就是加强自己很重要哦。就是怎么让对方看到我这些优点哦。对，可能我这优点你还没有发现，也可能你还没有想过要找这样的人，但是我就在你面前有这样的一个呈现。那你就其实可以提升自己，学习这一类东西。对啊，所以男人可以做一些什么积极兴趣嘛。对对对啊，其实爱情只是在刚开始的时候才就是很热，对不对？是日子久了以后，就是要两个人一起成长，一起学习，一起成长，那才会走得长长久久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找那个拼图嘛。所以我们是在约会，通常这样子，好像小的时候我们玩那种拼图游戏的话，我们以为说一个拼图要把所有东西放好，然后我们才知道这个是什么图。拼图看恋情，下集为你分享。